主料，金针菇150克，黄瓜一根，辅料，生抽，鸡精，醋，绵白糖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。准备好金针菇和黄瓜，锅里烧开水，下金针菇捉水断生，焯好水的金针瓜盛起装盘备用，黄瓜刨成丝，把金针菇和黄瓜拌在一起，加入白糖、生抽、醋、鸡精，拌匀即可开吃。烹饪技巧：金针菇要焯水断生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